修杰楷的事情，因为双方都认识啊，只是喝了酒，然后在钱柜起了一点冲突，那其实事情也没有。没有想象中那么严重，那我们双方也达成和解。一大早麻烦这各位姐朋友们，不好意思，我在这边跟各位大社会大众、还有警察、还有记者们郑重道歉。有没有什么想要说的？就是我到了，刚刚上个，然后莫名其妙被打了，坐一下。阿仁有受伤吗？没事，你眼睛也没有被打到哦。有什么想表达的吗？向修杰楷道歉，没想象中严重，同出当难，一分钟录音档曝光。今天怎么过生日吗？我不知道，我今天尽量都不会接大家的简讯，因为我很怕被整。我很怕尴尬。修杰楷五号出席活动，才说生日怕被整，没想到深夜到 KTV 庆生，意外变成斗殴事件，和好友王伯杰双双登上社会头版。有没有什么想要说的？就是我到了，刚刚上个，然后莫名其妙被打了，坐一下。阿仁有受伤吗？没事，你眼睛也没有被打到哦。有什么想表达的吗？事后王伯杰也在 IG 晒出一张手勾修杰楷疑似亲吻对方后脑勺的照片，直呼他生日还是要开心，我们一起经历了莫名其妙的事情。没事啊，误会一场。据悉修杰楷和王伯杰会和对方大打出手，也是为了保护友人，而该友人现在也被起底，就是已故艺人小鬼黄鸿升的妹婿。即便警方到场，双方仍争执不休，现场的女性友人还不断尖叫。从曝光的监视器画面可以看到，林楠被拖到电梯后，陈楠带着罗姓友人一起痛殴林楠，修杰楷、王伯杰则在一旁劝架，最后全员被警方带回侦办。全案呢，因为双方互不提告，我们警方依社会秩序维护法来侦办。王姓男子呢，脸部、手部都有一些擦挫伤，那修姓男子。有一点小擦伤，看起来就是眼角被打的，就是一点小伤，在这个眼角那边。甲方有受伤吗？也是一样擦挫伤，他们都说不用去医院，他们也都不愿意提告。修杰楷第一时间也透过经纪公司表示，修本人无大碍，现已返家休息，再次谢谢大家关心。最尴尬的是，老婆贾静雯赶红眼班机回台帮老公庆生，一下飞机就收到老公挂彩消息。对此，她也心急发声，表示一切正在了解中。谢谢，拜拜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